最高警报，女权入侵了春田小学，以后男生和女生不仅要分开上课，还要把学校一分为二进行隔离，性别之战愈演愈烈，甚至蔓延到了辛普森家，侯默和马基也因此争吵了起来。这天，春田镇的剧场正在演出《猫鼠大战》，这对巴塞来说太棒了，这可是他最喜欢的动画片。丽莎也很高兴，因为这场音乐剧的导演是一位女性，并且还是春田小学毕业的，就连校长也亲自前来祝贺。校长夸赞导演当年就很优秀，每科的成绩都是 A。 导演谦虚地说道，他有一两次数学考试是 B。 校长不以为然，毕竟你是女孩。意识到了哪里不对的校长连忙解释，他表达的是男生比较擅长数学和科学。结果这话让现场更加混乱了，导演也连忙跟着解围，奈何校长实在没理解政治正确的真谛，接着又夸赞了导演漂亮。校长歧视女性的言论传遍了春田镇，女权主义者来到了学校门外示威，督学要求尽快处理，不能耽误学校的工作。校长对此不以为然，他早就想好了应对计划，只要假装赞同他们的主张就可以消弭影响。随即校长召开了公开演讲，这次的主题是性别平等。为什么会有人认为女生的数学成绩不如男生呢？这显然是一种误解，因为我是理解女性的。随即就展示出了自己穿的裙子，不管穿什么衣服，男生和女生都是一样的。这话引起了台下女权的反对，女生怎么能和男生一样呢？这是歧视。校长慌了，连忙解释，他的意思是每个女生都是独立的个体。台下再次反对，这是在说女生的地位不如男生吗？校长更慌了，左也不对右也不对，到底他要怎么说呀？督学见此立刻站出来划清界限，这位男性校长存在性别歧视，所以他任命了新的女性校长。女校长一上台就斥责了数学界的丑女行为，男性总是具有侵略性，而且不准女性发声，从今之后学校会男女分班。孩子们得知这个消息都很高兴，巴仔认为以后在教室里可以放出小巴仔了，丽莎则认为以后可以安心的学习。马吉听说校长歧视女生的数学之后也很生气，男生和女生是一样聪明的，例如涂改液就是女生发明的。杠精侯默立刻反驳，那纸还是男生发明的呢。马吉又说女生发明了雨刷，侯默接着反驳男生发明了车子，同时男生还发明了火箭、吊桥、立宪国家、雪地靴。侯默一连串的例子怼得马吉哑口无言，看来这场争论侯默是赢了，恭喜他获得了说客厅的机会。春田小学正式男女分班，不仅如此，就连学校都要一分为二。丽莎进入女生入口之后，发现以前平平无奇的学校焕然一新，就连摆放的艺术作品也都是女性艺术家的。没有了坏小子们捣乱，女生的课堂氛围轻松了不少，她们以后可以安心的学习了。今天的第一堂课是丽莎最爱的数学，女校长决定要用最新的教育模式。你感觉到了这些数字的魅力吗？你闻到加号是什么味道吗？丽莎看得有点懵，这样的方式真能解决数学问题吗？女校长一听颇为不屑，解决问题？那是男人看待数学的方式，你是想媚男，打击女性对数学的自信吗？这样的教育方式把丽莎给吓到了，她决定要逃出课堂到男生那边去旁听。然而墙另一边的场景又把她给吓到了，男生的学校怎么这么破败呀？似乎明白了建设女生学校的资金是从哪儿来的了。丽莎在窗口看着男生们的数学课很兴奋，这才是数学该有的样子。丽莎回到家之后向马吉抱怨，她想去男生那边上课。马吉听后深以为然，想当年他的数学也很好，可是自从和侯默谈恋爱就一落千丈。这次的经历让马吉明白数学一定要学好。为了让丽莎能去男生班上课，马吉想到了一个办法，只要简单的装扮一下，肯定没人能认出来。丽莎顺利变装之后来到了学校里，此时男生们正在玩着互相打的游戏，于是丽莎去找到了巴仔和豪斯搭讪，他自称名叫杰克，对，杰克。就在这时巴仔发现他脚下沾了一张卫生纸，不如以后就叫你马桶吧。就这样丽莎拥有了第一个外号。丽莎进入到男生班之后开始上数学课，她在这里终于找到了数学的乐趣，更棒的是老师会直接指出错误，而不会害怕伤害了孩子的自尊心。不过当她来到食堂之后就高兴不起来了，这些男生也太邋遢了吧。然而没有意外的意外发生了，就在这时丽莎撞到了校霸尼尔森。按照男生的规矩，没有什么是打一场架不能解决的，
丽莎看到这幅场景有点害怕了。八仔回到家后才发现，今天被打的马桶竟然是妹妹丽莎。作为哥哥的八仔决定要帮她融入男生当中。要当男生的第一课就是，男生之间不会这么腻腻歪歪的。第二课，吃东西一定要一把一把的吃，即便掉在地上也没关系，沾上了这些调料更加美味。第三课就是投名状，要找一个更弱小的去欺负。丽莎一听有点犹豫了，她明知道欺负人不对，可内心又渴望和男生一样，最终她只能把目标投向了学校里最弱的拉尔夫。Give me your lunch money. Okay.丽莎这次终于成功融入到了男生当中，她的成绩也是突飞猛进，在这学期更是获得了数学奖。就在上台领奖的时候，丽莎突然公开了真实身份，她要以此证明女生也可以学好数学。八仔站起来反对，你数学成绩好，恰恰就是因为你变成了男生。气愤的丽莎直接把奖杯扔了出去，可怜的拉尔夫再遭无妄之灾。丽莎见此慌了，她现在怎么变成了这样的人？她一直以来当男生比较占便宜，可是经过了这段时间才明白，男生的世界是更加残酷的。And the sandcastle virtues are all swept away in the tide.